叫亚门穴啊，亚门呢在我们的脖子项部，就是项后边这项嘛，前面叫脖子哈，后边项就是后背后边脖子后面啊，脖子后面，在发际正中直上0.5，第一颈椎下，第一颈椎你很难找啊，所以呢就是发际后发际上半寸，一横指是一寸，就是半寸，就是上了发际以后没多高一点点就是。啊，在正中间这个位置叫亚门，大家千万不要去争啊！你不要去争啊，没有一定的技术，千万不要争这个位置，这个很危险啊。好，所以呢，我们这个地方呢，一般呢过去说啊不灸的啊，过去说不灸，因为灸了以后呢，有可能说是不会说话，有这个说法。一般的我们呢，这个穴位呢，这个穴位用的比较少。如果你没有一定的，不是医生，你不要去扎针啊，很容易有危险，因为里边深部有我们的盐水，有呼吸中枢啊，这些都是要小心的，一不小心就出大事了。我们知道有这个穴位就行了，好吧？好，那舌降不语，突然说不出话了，或者中风以后说不出话，头痛、脖子降啊，你看癫痫啊，这些脑膜炎、脊髓炎等等这些问题。那我们在经常在这个用的时候用针法啊，当然这个进针角度和深度都是有严格控制的啊，所以大家了解就行了，好吧？了解就行了。